各位朋友你哋好，我是 Daniel， 好高兴再一次喺度同大家会面。我而家喺吉隆坡，每次翻到屋企同家人一齐，都会感到好自在、好开心。再过几日就是我一个喺澳洲嘅好朋友嘅生日。之前佢话好怀念佢过咗身嘅妈妈，于是我就写咗以下呢个故事俾佢，当系佢生日礼物。灵感是来自侯韵诗的一首歌《痴情诗》，这个故事叫《我和妈妈的距离》。杨勇在他最需要的母亲的时候失去了妈妈，当时杨勇只得13岁，过了无数个春夏秋冬，杨勇依然无法停止对妈妈的思念。有一晚，杨勇梦见同妈妈在沙滩上漫步，一起等候黎明破晓的日出。杨勇感到十分开心，因为终于可以再一次见到妈妈。在他们奔向黎明的刹那，天空中闪过杨勇同妈妈以前每一幕的画面。当杨勇很陶醉地回望过去开心的日子，不知为什么突然觉得有点累。杨勇发现自己行得越来越慢，同时他也觉得和妈妈的距离越来越远，直到失去妈妈的踪影。再一次失去妈妈，杨勇感到如此心痛，于是他合埋双眼在个沙滩上痛哭。喊了一阵，当杨勇打开双眼时，他发现妈妈站在他前面。见到妈妈，杨勇紧紧地抱住妈妈，然后问她：妈妈，为什么你抌得杨勇一个人在这里啊？妈妈回答：杨勇，你看看那个月亮，你知不知道啊？无论是日头定夜晚，其实个月亮一直都在天空上，正如妈妈一样。虽然你见不到妈妈，其实妈妈无时无刻都在天上陪伴着你，看着你成长。你要知道，妈妈最爱的依然是杨勇。杨勇听到十分安慰，他再问妈妈：妈妈，那你的心是不是只得我啊？妈妈没有立刻回答，他深深地望着杨勇双眼，然后轻轻地将杨勇双手摆在他身后，跟着同杨勇说：不是，你就是我的心。世界上最远的距离不是生与死，而是你不知道你最爱的人最想要的东西。杨勇，你妈妈最想要的是你放低对她的思念，将所有属于你们的美丽回忆保管在心里面，然后开开心心地过每一日。你可能会觉得你妈妈的离去令你失去一个母亲，但是你要记住，你所得到的是一份对生命的勇气，而更加重要的是一个永远守护着你的天使和妈妈对你的无限的祝福。至于我们，每次当我们面对考验的时候，往往都会一直以为只得自己孤军作战。当我们觉得最孤立无助的时候，不妨静下来回头望一望，或者我们会发现其实有好多人一直都在旁边陪伴着我们一起同行。在这里，我想祝杨勇生日快乐，同送他一首 Daddy 陈百强的歌，歌名是有了你。好喜欢这首歌的歌词，尤其是这一段：心中想与你变做鸟和鱼，置身海阔天空里。虽然 Daddy 已经离开我们，但他的声音、他的笑容
永远都会留在我们心里面。希望你们会喜欢这首歌，也祝大家有个愉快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再见。有了你顿觉增加风趣，我每日每天都想见你，那句风雨雨，那句怕行泪，见少一秒都空虚。有了你顿觉轻松惬意，太快乐就跌一跤都有趣，心中想与你变做你在飞，轻松自如，同他清新空气，游来又游去，湖海多美，抛开人生的顾虑，有了你，顿觉轻松惬意。快乐就跌一跤都有趣，心中想与你变做鸟和鱼，置身海阔天空里，总想与你变做鸟和鱼，置身海阔天空里，并着翅在飞，轻松自如，同吸清新空气，游来又游去，有趣，心中想与你变做鸟和鱼，置身海阔天空里，心中想